我相信我们一定是命中注定，生命共同体。婚礼致辞才开口没讲两句话，萧敬腾红着眼眶跟经纪人老婆 Summer 深情告白，林有辉是我老婆，林有辉我爱你，大声说出我爱你，让全场贵宾都深受感动。蜜恋16年的两人早就修成正果，却是在登记结婚一年后才在10月13号这天举办婚礼。终于不用再躲躲藏藏，镜头前大方晒恩爱，甜吻太太 Summer。 不过办过无数场万人演唱会的他们却说差点搞不定这场600人的婚宴。我们两个就今天丢三个，明天丢五个，毫无记录的乱丢。他说这是人生唯一一个理由可以把大家聚在一起的机会，但是因为我们两个很没有章法的乱丢，所以我们发给了谁没发了谁，其实到后来都忘了。两位新人不放过任何放闪机会，就连 Summer 手上这颗闪闪发光的钻戒也很引人注目。之前他求婚那颗啊，啊，你们没看到本人对不对？13.33，哎，除不尽，爱你，除不尽。除了手上的超大钻戒，婚礼不包含赞助就花了破百万元布置全选老婆 Summer 爱的森林系。来到现场祝福的宾客超过600人，演艺圈大咖全到了。一直以来他们都非常的低调，爱的火热却要装作若无其事，是多么不容易的事情。我送他8个字：相濡以沫，莫忘初衷。祝他们白头偕老，永浴爱河，走向人生最重要的白头偕老。包括香港制片向华强夫妻、资深媒体人王伟忠、歌手周兴哲，还有国宝级艺人杨丽花都来了，现场众星云集。而婚宴结束后，两人将展开为期5天的新婚旅行，要把幸福感染给所有人。民视新闻李冠晨、盛汉台报道。更多精彩新闻，请下载 APP 订阅民视新闻网。